诸位信众，大家平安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经文出自关圣帝君名胜真经，这段经文是：快快收心猛醒，修修欲堕欲生。这段经文的意涵是，眼睛是我们接触世界的重要窗口，但是现代社会充满五光十色的感官刺激，吸引人的注意力，也正悄悄啃食着人的自制力，不但会让人迷失清净的本心，更可能使人走入歧途。因此，关圣帝君慈悲劝化世人，要赶快找回本有的良心善性，深切反省，停止各种偏差恶行，才不会沉迷在贪欲享乐之中，愈陷愈深，失去光明的大好人生。醒是醒察检视，反省就是静下心来，将目光由外反转向内，细细检视自身的心念和一言一行，是否保持端正不偏斜。在进一步修养非礼勿视的功夫，拒绝观看不合道德礼法的事物，那么即使外界诱惑层出不穷，我们也能视之不见，所作所为刚直公正。行天宫精神导师悬空师父开示，眼睛看人若是好品性，我们也赚到好品性。我们不仅要以正经的眼光待人接物，守护身心清净单纯，更要以见贤思齐的宽阔心眼，实践太上感应篇，见人之德如己之德，见人之师如己之师的意涵。真诚欣赏他人的成就不嫉妒，并努力学习效法，提升道德品性，而当看见别人的过失时，也不会幸灾乐祸，应当以人为镜，以明得失，用同理心关照自身是否有同样的错误，避免重蹈覆辙。来到行天宫拜拜祈福，我们更应落实关圣帝君读好书的传世名训，开拓生命视野，使眼睛不再只关注自己没有的事物，为此怨叹愁苦，而是能珍视所拥有的一切，活得感恩知足。如此一来，我们就已走在平安幸福的大道上，与光明同行。期盼大家都能发扬善性，提升道德，保持心灵真诚美善，让我们的人生、社会都能更加和谐平安。